陈佩琪在小姑柯美兰陪同下登台，深深一鞠躬向小草们致意，也大声喊冤。他首度解释为何日前让上门搜索的检联等了一个小时，还说当天住在旅馆的他还赶回家帮忙开门。那天我去的时候，我从后门进去，有一批的人就跟我上去了，就有一批人在前门，但是他不知道他同事的另一半已经另一部分已经上去了，就前面等了很久的人就说他等了一个小时。那这个柯文哲在上面灭证，我发觉他在灭什么证？他在厕所里面洗澡大号。民众党的发言人说他是睡觉没有听到，现在怎么变成上大号洗澡拖了一个小时，前后理由已经都不拢了。更何况柯文哲被羁押禁见，并不是单纯只因为那一个小时，而是他太多的证词跟证人证物相左矛盾，硬要牵拖到因为上大号太久，因为曼德拉还是拉得慢啊，所以导致被压。坦白讲，一般民众难以相信。绿委猛酸，但陈佩琪仍坚称，金华城案最后决定者不是身为市长的柯文哲。台北市的那个都发局长说，金华城的最后的决定是谁决定的？他说是专案经理。专案他指派的专案经理人同意的，那帮他盖的市长的假章，结果现在变成我的先生被铐手铐送到那个土城看守所。陈佩琪与其要这样子上台形同透过媒体的公开串证，他倒不如好好的公布他4300万买商办的金流，这样子反而比较实在。那第二个，他这样子做，那岂不是逼彭振声要转污点证人吗？好像把柯文哲的责任撇得一干二净。但请陈佩琪不要忘记了，你老公是当了2届台北市长的人，他盖过的章必须要负起完全的政治责任。市议员点出疑点，陈佩琪舅夫亲上火线，但恐怕又留下更多问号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